唐诗三百首，别董大，高适。千里黄云白日曛，北风吹雁雪纷纷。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漫天黄沙遮住了阳光，一片昏暗，北风吹起，送走了雁群，又带来了纷纷扬扬的大雪。不要担心你前去的地方没有知心朋友，天下有哪个人不认识您呢？再读一遍，别董大，高适。千里黄云白日曛，北风吹雁雪纷纷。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